喂，会仔，怎么样啊？有东西吗？屌！这南海风暴不断，潮汐幅度变幻莫测，我们还是赶紧离开这里，去找珊瑚螺旋吧。记得有本书上提过，不明之地存亡之道，不可不察也。珊瑚螺旋嘛，当然得去，但是在此稍事休整，盘清楚路线再动身更为稳妥嘛。而且，我看这潮汐一时半会儿也回涨不了，咱们还是先准备好，调整好再去吧。那是什么？好像是个白色的，像是个棺材。什么棺材啊？我看看。哇，真是绝哦！不是死鱼啊，真的是一口棺材啊，还是白色的。哦，屌！发财了！袁老大，转向！不要！这么大一口棺材啊，里面能装2、3个粽子哦。可是，在海上怎么会有这么大口棺材呢？哎，不如先捞出来瞧瞧，里头必有粽子和冥器。哎呀，胖爷我来也！哎，几位，咱们是去珊瑚螺旋采珠的，就不要节外生枝了吧？哎呀，阮老大，你太不了解回仔了。你不让他赚便宜，他就觉得吃亏了吗？你让他不爽，那是天大的吗？哎，老小子，是你自己着急吧？借阮老大话里的台阶，把责任推给我。哎，回仔，我看你这皮又痒痒了。哎，胖子，明叔不是我说你，你就算对胖子不满，煽风点火也得暗处着手，哪能当着我们面讲？胖子，你也是，明叔一大把年纪了，你还要跟他动粗？回仔啦，我们认识多少年了？你大人不计小人过，饶了我吧。行了，你们要是再纠缠不清，那棺材可就飘走了。飘？杨参谋同意咱们捞青头。那应该是恨天的象征。哥几个，捞！这上面好像雕着易经的图案。老胡，你懂卦象，看看是什么。震上震下，震惊百里。老胡，我记得你提过这个震卦，好像是什么反响巨大，消除沉闷之气，亨通畅达的意思。不全是，《易经》里震卦，震为雷，震上震下，是指雷声重复不断之意，吓得人们浑身发抖。过了一会儿，又便谈笑自如。巨大的雷声震撼百里，但重要的祭祀仪式还是要照常进行。这可巧了，刚碰上龙上水造成的大风暴，电闪雷鸣的。这好像应了卦上的震惊百里，感觉好像是个预言似的。震卦虽有雷鸣之象，但并不是指什么真正的风雨雷电，也不是指地震天崩，只有那些江湖骗子和算命术士才这么解释。这阵图古奥繁复，估计与先天16卦有关，但以现存留至今的后天八卦，难窥其中深意。咱们这次出海，从珊瑚庙岛碰见的青头古玉，再到这龟骨上锁着的石果，恐怕都不是奇迹巧合，应该可以连起来，照主演卦生相。那这棺材四周雕刻的纹饰又是什么？是艳日重月的恨天国花纹。越说越真了，别逗了，那好事能让咱全赶上了。之前大金崖就收到过一个传说是恨天国的宝贝，它是以仪纹为饰，雷纹为地的青铜城石器，被称之为周穆王炎神鱼。这纹饰上记录了一件事情：
传说在南海的尽头有个被称之为龟墟之国的地方，最初就是他们掌握着龙火的秘密。后来周天子想要派使者前去，借助龙火铸造天鼎，但是因为一场因火烧海的海难后，这龟墟之国被夷为了平地。不过可知的是，这个部落崇拜月亮，厌恶太阳，所以也被称之为恨天使。老胡，你看这雕的像不像我们在博物酒馆里见过的青铜女像？这件儿就厉害了，在海底不下数千年了。数千年。相传这个地方也曾经出现过一段时间的辉煌，很多东西都是青铜制品。所以在看到那个青铜女像的时候，我就猜是恨天的东西。估计这个棺材里恐怕也另有玄妙，不如打开看看。如果这女像、棺材都能证明恨天国的存在，将会改写历史。哎，这位不行啊，这棺材一看就有几百年了，不吉利的，别打开呀！哎，阮老大，海上风那么大，偏偏这个棺材还能飘过来，我们不打开研究研究，还不太可惜了吗？咱们刚从这鬼门关过来，天上就掉了这么大一馅饼，不是别的，这是缘分呐！哎呀，不可以！哎，你们这群在海上当难民的，自然不懂升官发财的规矩。我们可是专业搞这块的，口罩可以不戴，这清凉油必须得涂上啊，省了一会儿让那湿气给咱呛个跟头。嘿，你们今天算是来着了，让你们见识见识什么是专业。嘿嘿。此龙多向南方落，北上众山经错愕，低头脸认出朝来，莫向他方望参错。胖子，从西边开。好嘞。胖子，当心点，别被关中的瘴气和机关扑倒。好。小心！师傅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干了这么多年，第一次见着拿棺材盖的安七使。海宗的。这大姐真臭啊！哎呦，怎么抹了清凉油还这么臭？肯定是这位靓女生前便秘吗？让屎给活活憋死了吧？老胡，这内棺怎么会弹出来？你看这内棺的结构，尸骸封存千年，依旧形制不符。可能是因为我们刚才开棺的时候，导致了棺内压力变化，这才使棺材盖弹了出去。这粽子化成灰了。阿叔，我跟粽子打了半辈子交道，这种身上长肉灵的还是头一次见呢。难道是蓝海里的鲛人吗？
吴三，你那把刀是怎么来的？这是我阿爹阿妈留给我的。这石棺密不透风，沉在海底几千年，怎么里面竟然还有活着的小虾？这个在科学上暂时还没办法解释，但是风水清屋曾经提及过，棺中生气太盛，精气凝结，在尸液中就可能存在异化。也就是说，这是尸体上的虾仔鱼卵孵化成了小鱼小虾。这石椁还挺有研究价值的，就是这外壳太大了，给它放回海里。胖子，找东西把这内棺调出来，给它放进底舱。老胡，这底舱东西太多了，放哪儿啊？那不有个夹层吗？拆了。好，同志们，干活！过三盘。